兄弟们，如果你们还在考虑是否入手马超年限皮肤，或许这期视频会告诉你答案。就在刚刚，小雨神体验马超神技竹星野新皮肤，直言最大的缺点就是收枪音效。收枪没有声音，收枪没有白毛和红毛那么明显。跟随小雨神第一视角，让我们来看看这款皮肤的实战特效以及手感究竟如何。当进入游戏，小雨神看着马超夸张的建模，竟有种孙权的即视感。其实我觉得可以把枪上这两个披风给它删了，我操，有点像孙权，我操。不过，正如爆料那般，新皮肤的枪十分显眼，以后再也不用担心找不到枪了。然而，小鱼神一番体验下来，表示音效相当一般，有种闷闷的感觉。这个皮肤音效一般，音效有点奇怪，有点闷。收枪没声音，收枪，声音太杂了，听不清。随后，小雨神评价这款皮肤的戳枪技能衔接还是相当丝滑。总体来说，手感还是不错的，唯一美中不足的是收枪声音几乎听不到。手感还是可以，收枪基本上没有什么声音。我给你收一下，你听一下，就是叮一下，然后回来了，基本上听不到什么声音。等游戏进行到8分多钟，手握新皮肤的小雨神本想大秀一波操作，却不料惨遭盾山和项羽的连环控制制裁，送出人头。趁着阵亡之际，小雨神也将新皮肤的收枪音效和马超其他皮肤做了对比。收枪没有白毛和红毛那么明显，红毛是一个嚎叫的声音，然后白毛是也很清脆，能听得清。这个收枪基本上听不清，收枪就是叮一下。随后，小雨神脑洞大开，表示如果将新皮肤的收枪音效改成马叫的声音就好了。而这一契合马年主题的建议也获得了观众的集体认可。他这个收枪要是改成马叫一下，我觉得还不错。就收枪收回来的时候，这个马叫一下，让我听到点音效，是不是？毛策这么有想法，策划让我来当。你还真别说，刚刚有人问我是谁，我说我是策划。最后，大家觉得这款建模和海报帅到爆炸的马超新皮肤值得入手吗？